或者是个关公哈。好，连枝上没有莲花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披着这两个小区块中间莲花，好给客人看一下哈，这个香味哈。来，在左前方我们看这个龙骨塔哈，龙骨塔也在民国65年完工的。到龙骨塔，记住一定要龙口入虎口出，龙入高级，虎出消灾。信阳的或是生肖属羊的，千万不能从老虎的嘴巴进去，为什么？因为会羊入虎口。啊，所以说要找这个地方。好，那这个龙骨塔的对面呢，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庙宇，来我们去看一下哦，它写什么大地？保生大地啊，保生大地。好，哎，这个龙骨塔目前的游客最多的是日本、客跟大陆。啊，大陆团比较多哈。日本客为什么要来这个地方？因为日本这个国家在介绍我们台湾的时候，他把这张龙骨塔的照片放上去啊，所以啊，日本客来到台湾一定来这个地方走走看看，照个相啊。好，那我们刚刚看的是保生大帝哈，那我们就讲个笑话哈。以前呢，结婚呢，想要生个小孩都要拜祝生娘娘，对不对？那好，那现在我们今天要打破传统，结了婚之后想要生小孩要拜人，要拜保生大帝，为什么？第三，想要生个儿子，你觉得应该拜谁？两个字立誓了，拜包公，也包住你生功的嘛。哦，那好，有了儿子，我想要生个女儿凑一对，你觉得应该生女儿应该拜谁？一样，两个字立誓人物，关公，把公的关起来，生的就是你的了哈。这是个玩笑话哈，不要真的结了婚之后连亲戚去拜包公跟关公啊。好，这一站就是我们的水库文化馆哈、啊。这个在这个地方下车，可以吃我们水库有名的三牛牛肉面啊，非常大一碗啊。女性朋友的话，一碗是绝对吃不完的啊，很大一碗啊，又便宜，才100块左右而已哈。啊